古代太监丢了鸟还有生理需求吗？当过太监的都知道，当然有，虽然被割了，但还是有部分太监因为天赋异禀或者没割干净，仍保留了一定能力。那太监到底是割蛋还是割鸡呢？最初的确是割蛋，但后来发现只割蛋不割鸡还能用，明清的时候就全割了。那割掉的东西是怎么处理的？这些并不是随意丢掉，而是放入专门的容器里进行防腐处理。部分富有的人会把它们放在寺庙的高架上，象征着步步高升，并在临终时赎回，求得全尸。那太监是如何解决生理需求的呢？要么忍着，要么就和宫女对食，但是和宫女对食也是有风险的，特别是明清时期，只要被发现，后果是相当严重的，轻则扣俸禄、杖刑、鞭刑，重则革职查办、发配边疆，甚至直接处死。那日本为啥没有太监呢？因为在古代，日本的阉割技术不行，如果强行阉割的话，可以说死亡率非常的高，基本割一个死一个。其次，日本的人口本来就不多，再割几个那人不就更少了吗？还怎么繁衍后代？那为什么太监都喜欢去伺候冷宫的妃子？因为在冷宫可以说是太监的天堂，不仅可以赚钱，还可以当人上人，在这里几乎与世隔绝，哪怕就是对妃子打骂、上下其手，也不会有人发现，甚至妃子为了过得好一点，还会拼命的像狗一样的讨好你，让你有一种翻身做主人的感觉。当然，如果太监被发现了，下场也是相当的惨。